万卷书不如行万里路，道听途说不如听我说说。大家好，这里是道听途说，分享不同的故事，希望能给您带来收获。明朝年间，杭州府榆钱县有个铜山村，这个村的村民除了汉族之外，还有一些少数民族，比如布依族、畲族等等。这里的村民靠着自己勤劳的双手，自己种菜，吃的鸡鸭鱼肉也都是村民用汗水换来的。这个村子的生活和别的村比，条件可以算是不错了，家家户户都能自给自足，邻里之间互相帮助，每个人的眼里都充满了希望。可并不是每一家人都有鱼有肉。有一个叫雷声大的男孩子，他今年才16岁，却是村里的困难户。雷这个姓氏很不多见，他是畲族的4大姓氏之一。在他出生的那一刻，天空电闪雷鸣，差点要了他母亲的半条命。他的父母没有什么文化，就根据他出生那一刻的天气，给他取名雷声大。刚刚开始觉得这名字好奇怪，可是村里的人叫着叫着，也就叫习惯了。雷声大的父亲在他还只有几岁的时候去作战保卫祖国了，在部队里受了伤之后就被放回家了。因此雷声大的父亲走路总是一瘸一拐的。可就是这样行动不便的一个父亲，还是在县衙里谋了一份差事，成为县衙里的背尸人。由于这个工作天天和尸体打交道，村里的老老少少觉得很不吉利。虽然也很可怜他们一家人，但是自己家的家运被影响就不好了。结果大家看见他们一家人的时候，仿佛看见了鬼一样，都绕着他们走。有一句话说得好，麻绳专挑细处断，厄运专找苦命人。在雷声大8岁的时候，父亲由于工作太累，也可能是背尸人这个职业给他带来了厄运。在一次背完尸体之后就发烧3天3夜，忽然撒手人寰了。雷声大和母亲孙氏就这样成了村里的孤儿寡母。村民们知道了，又是一阵叹息。父亲死了，母亲孙氏只好承担起养家的重任。他和村里的那些男人一起去干力气活，去田里插秧，走街串巷去做生意，反正是大老爷们干的活他都干了。大家都知道他家里条件不好，也经常把自己家种的玉米和土豆，在田里养的鱼送给他们，希望帮他们渡过难关。终于熬到了雷声大16岁，他觉得自己心有余而力不足了。但是孩子也懂事，在16岁生日那天，主动对母亲说：娘，过了这个生日我就16岁了，我希望娘可以不要那么辛苦，以后我来养家。父亲去世之后您操劳了一辈子，现在我来吧。可是母亲却皱起了眉头：孩子，我们家穷，没钱让你去学一门手艺，你拿什么来养活我呢？雷声大赶紧跑到自己的屋子里，拿出一个瓦罐，打开盖子，用手指头挖了一勺里面的蜜，递到孙氏面前，笑着说：娘，你尝尝。孙氏先是后退了一下，用半信半疑的口气问道：这是啥？蜂蜜。娘，你别问，先尝尝再说。雷声大的手又靠近了孙氏，孙氏没法，只好尝了一下，睁大了眼睛：哎呀，这啥呀？好甜，我从来没有吃过这么好吃的东西，再给娘尝尝。不对，咱们家没钱，你该不会是偷的吧？雷声大对孙氏翻了一下白眼，不屑地说道：娘，你把你儿子想成什么人了？这是我自己做的蜂蜜。你咋做的？做蜜要蜜蜂，我们家又没有养蜂，你可别骗我。孙氏一本正经地说道：瞧把你吓的，后山的绝情谷知道吗？从来没有人去那里，我自己在那里鼓捣着弄的。雷声大解释道。原来雷声大在父亲去世以后，看着母亲每日操劳也不能给他任何帮助，每天的心情都很低落。而村里的人虽然觉得他们可怜，时时有帮助他们，可毕竟是背尸工的儿子，大家还是对他有忌讳的。
在这种情况下，他就来到了后山的绝情谷，一个人坐在那里散心。这个绝情谷在后山很隐秘的一个地方，虽然村里人都知道，可进去的话山路很陡峭，没有人会去这种地方的。这里刚好成了雷声大的秘密基地，他一不开心就往这里跑。一次偶然的机会，他发现在绝情谷的一个角落开满了鲜花，他想摘几朵送给母亲，可是他刚刚靠近那几朵花，就有几只蜜蜂在旁边嗡嗡地叫，害得他不敢伸手。可就是这一次意外，让他发现了好大的一个蜜蜂窝。他回到家，向隔壁大叔要了一张很密的渔网，再搭配几根竹条，做成了一个可以阻止蜂蜜叮过来的头套。第二天上山把蜂窝取了下来，从里面取了好多的蜜。从此以后，一个想法在他心里扎根了，他不要像父亲一样做个人人都唾弃的职业，他要当一个养蜂人。反正这个山谷也没有人来，他自己一个人在那里养了好多的蜜蜂，每天都过去看一眼。虽然他没有读过书，也不识字，但是还是从村里的老秀才那里借来了纸和笔，用自己的方法在纸上涂涂画画，写上各种符号，记录山谷里一年四季花的变化和蜜蜂酿蜜的情况。在他的琢磨下，蜜蜂越来越多，酿的蜂蜜也越来越甜。他还趁着母亲出去干活的时候，一个人偷偷地拿着蜂蜜去县里的集市上叫卖。功夫不负苦心人，也许是老天爷看见了他的努力，每次他去的时候都把蜂蜜卖光了，小试牛刀挺成功的。今天他就和母亲摊牌了，母亲听了之后真是惊喜万分，嘱咐道：可要小心一点，以后出去做事切不可和人发生口角。雷声大赶忙答应下来，他吃完早饭让娘在家好好休息，就去绝情谷了。这一日他又去县里的集市卖蜂蜜，回家的路上碰上了村里的恶霸张三。张三看着这个村里的毛头小子进了金店，想给他母亲买金手镯，心想这小子是村里最穷的，怎么会有钱去这种店？最重要的是张三可是刚刚在赌坊输了钱，被人四仰八叉的从里面抬出来的。他觉得要是这小子的钱也是来路不正的话，可以讹上一笔，这样就可以去翻本了。他见雷声大从金店出来了之后，故意撞到了他，还假惺惺地说：哎呦，这不是和我一个村的雷声大吗？接着抬头看了一下金店，继续说道：你这么穷，怎么忽然有钱买金镯子了？是不是偷的？快点把钱交出来，不然我就报官了。雷声大的钱是通过自己的努力辛辛苦苦挣的，自然不吃他这一套。他把张三搭在他身上的脏手甩开了，义正言辞地说道：张三大叔，你年长我那么多，天天赌钱，也不尊敬任何人，今天是不是又想从我这里讹钱？我才不怕，我的钱是我光明正大挣的，不怕你。说完就头也不回地走了。雷声大回到村里，把买的金镯子送给了娘亲，可他却不知道，他已经得罪了张三。平时都是张三吓唬别人，村里的人看见他都绕着走，哪知今天被一个10几岁的小娃娃教训了，他心里很不服气。第二天早上，雷声大照样早起去绝情谷看他的那些蜜蜂，一忙就忘记了时间。等到他到达山脚下的时候，天已经黑了，家家都点起了灯。可雷声大来到自己家门口，屋里的灯还是暗的，于是他摸黑着走进院子，喊了好几声娘，但是都没有任何反应。他只好拿出腰上的火折子，吹了一下，走到灶头，点起了煤油灯，在屋里四处找着娘亲孙氏。他拿着煤油灯来到了孙氏的床头，看见娘亲还在睡觉，便推了推她，问道：娘，你不舒服吗？怎么现在还没有做饭？我快饿死了。躺在床上的孙氏没有任何反应，雷声大以为他之前太累了，就让娘亲歇着好了，反正自己也能做饭。
等做完了再来喊他起床吃饭。雷声大又重新去厨房的灶头旁边，他挽起了袖子，要淘米的时候，发现今天的厨房好乱，萝卜白菜随便在地上放着，切菜板是中午用过的，也没有洗，就那样扔在了灶头。孙氏平时最爱干净了，这维持了几十年的习惯怎么可能说改就改？雷声大觉得事出反常必有妖，就赶紧又拿着煤油灯往孙氏的屋子走去。这回他怎么都要摇醒娘问问怎么回事，就使劲地推，大声地喊了好几声娘，可是孙氏仍然不为所动。后来随着雷声大的摇晃越来越剧烈，孙氏的一只手垂了下来，雷声大捏了捏孙氏的手臂，已经开始发硬了，然后用手指头放在孙氏的鼻子上测了一下，也已经没有呼吸了。雷声大伤心地跪了下来，大喊一声娘，接着泣不成声。当天晚上，雷声大就请村里的李正还有邻居叔叔婶婶帮他母亲办了葬礼。葬礼上，村里的大大小小老老少少都来了，他们都拿了一点点随礼给雷声大，请他节哀顺变。家里条件和雷声大差不多穷的，也把自己家地里种的玉米以及其他粮食拿过来，塞到雷声大的手里，说道：大家都是苦命人，别推辞了。在棺材入殓的时候，雷声大还看见了无赖张三，可是他的样子好像在找什么东西。当时太忙了，雷声大也没有太在意，只当他和其他村民一样是来送孙氏最后一程的。葬礼结束后，雷声大消沉了好几天，如今父母双亡，家里只剩他一个男丁。虽然之前有点小钱，可办完母亲的葬礼也所剩无几了，今后为了生活要更加努力了。他觉得自己对不起孙氏，明明说好要让他安享晚年，却察觉不到孙氏之前积劳成疾，就那么一下子走了。现在他能做的就是好好活着，如果娘亲在世的话，一定也是那么希望的。第二天天还没有亮，他就带着工具往绝情谷出发了。在绝情谷采了蜂蜜之后，又急急忙忙往县里的集市走去。在把蜂蜜都卖完了之后，他花了几个铜板买了点肉包子，在路上边走边啃起来。一想到有好几天不能来县里了，也吃不上热腾腾的包子，他就舍不得吃，只吃了一个，就把剩下的都包起来放在包袱里准备带回去。雷声大从傍晚开始走，走到天黑了都还没有到。他之后在一个半山腰上找了块空地先歇一会儿了。他从旁边的枯木丛里捡来一堆柴火，用火折子点燃了之后就烤起火来，望着满天的星星，累了一天的他心情一下子放松了下来。一会儿看看天，一会儿看看蹿起来的小火苗，他眯了一会儿，又重新坐起来，看见一只很大的飞蛾要往火里扑。如果是普通人的话，会很害怕这些昆虫，巴不得用火把它们都烧死。可是雷声大不一样，他在绝情谷一个人郁郁寡欢的时候，发现了蜜蜂，让他变成了养蜂人，对昆虫有一种特殊的感情。因此他看见这只飞蛾要扑火之后，赶紧脱下自己的外套，用外套不停地驱赶飞蛾，想让飞蛾往天空中飞。好不容易赶跑了飞蛾，他觉得自己做了一件好事，就把外套重新往身上披。哪知道那只飞蛾藏在了他的外套里，还飞到了他的手掌心，然后越变越大，越变越大，最后变得和雷声大的身体一样大。雷声大整个人都蒙圈了，吓得坐到了地上，往后退了几步。他看见那如人般大小的飞蛾变成了一个姑娘，害怕地坐在篝火旁边。雷声大嘴里大喊鬼啊，而这姑娘嘴里也大喊大叫起来火啊。这人怕鬼，鬼又怕火，他们两个围绕着这堆火你追我赶地跑了起来。最后还是这姑娘跑不动了，她停了下来，用手往前一推，说道：停停停，不要再跑了，累死了，我又不会吃了你。你是谁？
我明明看见你从一只飞蛾变成了人。雷声大害怕的话都说不利索了，那我也应该是飞蛾仙子，怎么会是鬼呢？你有没有常识？姑娘生气地说道。雷声大想了想，说的也有几分道理，随即他又马上晃了晃自己的脑袋，问道：这位飞蛾仙子，你忽然在我面前变成了人，想干什么？飞蛾挥了挥衣袖，认真地说道：你娘棺材板开了。雷声大不解，问道：怎么可能？明明是我亲眼看着她下葬的，我们家那么穷，谁还会去挖我娘的坟？吃饱了撑的吗？你自己去看看就知道了。说完又变成一只飞蛾飞走了。雷声大觉得真是莫名其妙。后来柴烧完了，他沿着夜路回家倒头就睡，也没有想太多。当他早上醒来的时候，他忽然想到昨天晚上的情形，他有点迷糊，这到底是真实发生的事情，还是他做的一个梦？雷声大的心里总归是有一些不放心，就决定去坟头看看，反正也很久没有去和父母说说话了。他拿起桌上的那壶酒，上了山，来到坟头。他爹的坟还好好的，而他母亲的那个坟洞却已经开了。他往里一瞧，连棺材都不见了，到底怎么回事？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雷声大觉得他不能让母亲的棺材就这样无缘无故消失了。他找了一圈，终于在坟后面的杂草中间看到了棺材，可是棺材板确实如那个姑娘所说的已经开了。原来那是真的，不是在做梦啊！雷声大嘴里嘀咕道。他见棺材板开了，就往里瞧了瞧，还好还好，母亲孙氏的尸体还在。雷声大的父亲是个背尸人，父亲在雷声大很小的时候，曾经和雷声大讲过一个民间传说。他说人死后如果棺材板自己开了，那说明这个人是有冤屈的，他不是自己正常死亡，是被人害死的。难道娘是被人害死的吗？雷声大想到这里就不寒而栗，但到底是谁把他害死的？为什么悄无声息，一点反抗或者中毒的迹象都没有？我没有骗你吧？你母亲的棺材板确实开了。昨天晚上的那个女子又出现在了雷声大的后面，拍了拍他。雷声大吓得后退了几步，结结巴巴地说道：原来昨天是真的。飞蛾仙子你好，我娘是不是有冤屈？可否告知？飞蛾仙子笑了一下说道：天机不可泄露，不过我建议你现在可以回家看看，迟了的话可能就……雷声大看了一眼孙氏的棺材，想着应该先把娘的尸体处理好，可是怕晚了回去又会错过什么。在他犹豫不决之际，飞蛾仙子的手一挥，他母亲的棺材板又盖上了，稳稳地回到了坟洞里。雷声大双手作揖，赶忙道谢，接着就往家的方向跑去了。他边跑边想凶手到底是谁，忽然脑袋里掠过一段记忆，嘴里激动地喊道：是他，一定是他！雷声大回到家，发现自己房间的东西都被翻了出来，好像被洗劫过一样。不好，娘亲的房间！他立刻跑去，一推孙氏房间的门，就有一个背影在找东西，被雷声大认了出来，说道：果然是你，我娘是不是你害死的？你说大白天到我家翻箱倒柜，我要抓你去见官。原来这个人就是村里的恶霸加无赖张三。张三见自己就要被抓，快速往门口跑，推倒了雷声大。正在他要出大门的时候，李正和一群村民手里拿着棍子，他插翅也难飞。原来雷声大在往家跑的路上碰见了村里的李正。李正听了雷声大的讲述之后，叫雷声大先跑回家，他召集村民们马上到，这才抓住了这个盗贼。村里的人个个对张三都嗤之以鼻，也想借这个机会好好治治他，就押着张三来到了县衙。只见张县令看到张三之后也是皱起了眉头，因为像张三这种无赖天天被人家告，可是他犯的事情又不是死罪，打几板子又出去胡作非为了。
真的跟苍蝇一样，很讨厌。张县令一拍惊堂木，问道：堂下何人？有何冤屈？速速报来。雷声大把母亲的死和张三去他家翻东西的事情说了一遍，希望张县令可以明察秋毫。张县令听了之后瞪大了眼睛，他想，如若这事是真的，那张三就杀人了，这可是死罪，这样就可以为民除害了。他要好好审理这起案件，就叫张三从实招来。哪知张三倒打一耙，对县令说道：大人，草民冤枉。草民之所以去他家翻柜子，是因为我见他一个穷鬼去金铺买手镯，我觉得他买镯子的钱肯定是偷的。另外，孙氏也并非我所杀，不信你可以验尸。如果是我所杀，肯定有掐死、打死或者毒死的痕迹，但孙氏身上可是没有伤的。当日入殓的人可以作证。说完，嘴角一抽，露出了一抹坏笑。不过很快又表现出一副委屈的表情。张县令先派5座快马加鞭去验了一下孙氏的尸体，果然和张三说的一模一样。然后再问雷声大钱是哪儿来的，怎么会有钱买金镯子？明明是整个村最穷的一户人家。可惜雷声大支支吾吾说不出来，因为雷声大心里有自己的打算，他知道才不外露。他不想把绝情谷的情况告诉任何人，不然村里的人就要和他分一杯羹了。可是命比钱重要啊！他挣扎了好久之后，决定全盘托出。就在他要说的时候，被县令阻止了。因为县令大人审过很多犯人，他对审案有一种直觉，有时候能凭第六感判断出这个人是不是犯人。可是凡事还是要讲证据，他不能太草率。他身为父母官，要给百姓一个交代。县令看出了雷声大有难言之隐，也瞥见了张三的一抹坏笑。此事绝不简单，他一拍惊堂木说道：这件事还有待细查，把这2个人押入大牢，3天之后再审。退堂。雷声大第一次坐牢，他有点害怕，显得很拘谨。牢房里的人给他什么他就吃什么，从不叫唤。这张三就不一样了，他已经是个老油条了，坐牢就跟吃饭一样，天天来天天走。他看见端来的饭菜都是素的，在那里大叫：我是冤枉的，这饭是馊的，叫我怎么吃？青天大老爷，救命啊，要死人了！这时监牢里的火把全部暗了下来，只听见一个脚步声往张三的牢房走去。张三也觉得怪怪的，他一抬头，竟看见孙氏穿着一件白色的纱衣，披头散发，缓缓地从地面飘了过来。他顿时手足无措，吓得一趔趄，豆大的汗水从他的额头冒了出来，缓缓地挂到脸上。孙氏像僵尸一样举起了双手，从牢房不远处慢慢地跳了过来。他一碰牢房的门，吱呀一声开了，张三整个人瘫到了地上，但他还是恶狠狠地说道：你是谁？你到底是谁？孙氏咬紧了牙关，说道：哈哈哈哈哈，我是谁你不知道？那天若不是你来我家，我会像现在这么惨，连自己的亲生儿子也见不到。说完就摇头晃脑大哭起来，哭了一会儿，仿佛又想到了什么，继续对着张三嘶吼：对了，我不能哭，我不能哭，我是来取你狗命的，我要走了，我要去见阎王了，我不能漏了你，是你害得我如此，我要拉你一起去见阎王。张三仍然嘴硬道：你的死与我何干？我没有害你，是你自找的。孙氏好像听出了破绽，回道：你竟然说我自找的，我明明是被你害死的。没关系，两位大人会为我做主。孙氏朝着牢房的门跪了下来，不停地磕头，边磕头边说道：大人一定要为我做主，我明明什么都没有做，他却说我自找的。张三冷笑了一下，心想这女人又在搞什么名堂，我就是死不认账怎么了？哪知道又有了脚步声，这下出现在张三面前的是黑白无常。黑无常说道：张三，
你害人不浅，地府的本子上可都记得清清楚楚，岂容你抵赖？白无常翻了一下随身携带的本子，说道：张三，于上月5号将孙氏杀于家中，可有异议？孙氏有冤在身，投不了胎，现在终于可以沉冤的雪了。至于你，如若再不老实，阎王会判你更大的罪，你以为自己能逃得过吗？张三这下慌了，原来真的是地府的人，把他的丑行抖落得清清楚楚。他跪了下来，含泪说道：救命啊，大人，我知道错了，我只是看见雷声大买了金镯子，自己又赌输了身无分文，才起了歹念。那你是如何草菅人命的？还不快快招来，现在招还能减刑，要是到了阎王那里，可容不得你做任何辩解了。黑无常呵斥道：我说，早年我曾混迹过武林，跟在那些恶人手底下学了一些下三滥的招数。那天我见雷声大不在家，就假意去他家讨口水喝，就把以前从恶人手里得到的含笑税滴入了他母亲的茶杯中，他就倒下了。这种水无色无味，此后连炼尸官也查不出来。张三就这样交代了一切。哈哈哈哈哈，这不就不打自招了吗？还用我来审吗？四周的火把亮了起来，张知县迈着轻快的步伐走了过来，后面还跟着雷声大。只见雷声大泪如泉涌，恶狠狠地盯着张三。原来张知县把他们2个人分开关押之后，先去单独会见了雷声大。雷声大把绝情谷和自己发财的事情都如实相告，这样张知县就知道张三肯定有问题。恰好张知县的夫人也混过武林，猜到了含笑税，但是证据的话只能等当事人开口了。于是知县就拜托他的夫人和左右手上演了这么一出戏。没想到张三做贼心虚，全招了，热死了，下次别再喊我做这种事情了。只见孙氏把脸上的皮一扯，变成了知县夫人。啊，易容术，你们骗我！张三喊道。此时不知道从什么地方飞过来一大群蜜蜂，径直向张三攻去，那些毒刺不停地往张三的脸上和身上扎去，张三当场毙命。张知县看了一眼雷声大，雷声大也好像明白了什么，他跪了下来，说道：张知县，我……可话还没有说出口，却被张知县打断了。张知县说道：犯人张三杀害孙氏，死罪一条，由于受不了内心的谴责，在牢里自缢身亡。雷声大本来想告诉知县，是自己在来的路上往张三衣服上偷偷涂了蜂蜜，杀人偿命，他愿意接受处罚。没想到张知县如此袒护他，他内心十分感激。旁边的人见知县发话了，也不好说什么。再说了，就算张三现在不死，也是要秋后问斩的。现在少了一件事，何乐而不为呢？从县衙出来之后，就有一只飞蛾一直在雷声大的身边飞来飞去。他赶紧回到家，把门关上，问道：飞蛾仙子，是你吧？谢谢你告诉我，我终于替我娘伸冤了。可你到底是谁呢？飞蛾幻化成为人的模样说道：我是阎王身边的使者，你娘因为被张三害死，死不瞑目，过不了奈何桥，也喝不了孟婆汤，这样就不能去投胎了。阎王特命我来告诉你，现在事情办完了，我也该走了。然后就消失不见了。雷声大因为感恩知县大人饶他一命，他决定用这条捡来的命为乡亲们做好事，待他们致富。于是就把绝情谷养蜂的秘密告诉了村里人，有很多村民跟着他一起养蜂，家庭变得富裕了，也娶上了媳妇。而雷声大自己也请媒婆给自己说了一门亲事。成亲后，他的妻子给他生了一男一女，家庭和睦，幸福美满，子孙绵延，一直活到90多岁才寿终正寝。百善孝为先，雷声大一直是个有传统美德的孩子，他从小就想着挣钱为家里减轻负担，在得知母亲被害死后能为他伸冤，
可见他是个值得学习的孩子，他也是个感恩的人。张知县挽救了他的性命，他用这来之不易的生命为乡亲们做了很多好事，村子里的生活好了，百姓致富了，张知县的政绩也会提高，这也是感恩的一种体现。张知县也是一个很好的父母官，不仅能够事事为百姓着想，还会经常用清奇的方法断案，是个人才。他明知道是雷声大用计杀了张三，却能够网开一面，拯救一个善人，让老百姓体会到朝廷是有法可依的，但法律又是有温度的。反观张三，他到了阎王殿之后，就被阎王打入了牲畜道，永世不得翻身，无论哪一事，都只能任人宰割，这简直是自作自受。在我们现实生活中，也有很多心术不正的人，在你们做坏事之前，请保持三思。同样，我们也要懂得感恩，学会善良，这样才能做一个有福报的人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。看完这个故事后，不知道您有什么感想？欢迎在下方留言，不要忘了点赞和订阅，希望能给您带来收获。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